这里属于浙江的丽水云和县白银谷景区的坑根村，属于云和梯田内的一个景中村啊，是一个800年的古村。此时此刻这个位置是的 CBD 核心地段，为啥？我给大家说一下，因为这一块业态比较多，有人住的，就是因为村太安静了，小而美的一个古村落，6家民宿昨天是满的，包括村外的一些民宿都是满的，但是大家可能都在休息啊。这个区域现在是没有开门，因为时间还比较早。这里为什么称为 CBD 核心地段呢？因为这一个小板块业态比较多。来，正前方是一个就是之前是一个精油手工皂坊，然后这个位置呢是儿童手工坊，这里边有很多的小工具，还有一些自然中捡到的果实，是让小朋友自己动手来 DIY 玩具的一个地方啊，就是这一间，上面有猫咪的这一间，然后前面呢是一个书吧，给大家看看这个书屋，这个窗户有没有发现它都特别的诗情画意，充满了童趣。来介绍一下云和的主要工业就是木质玩具啊，市面上你们所有看到的木质玩具啊，大部分80%以及做到出口的80%都出自云和，只有其他的20%是其他城市做的啊，大部分都来自于我们现在所在的县城。这个县城一共就只有10万不到的人口啊，他们农副产品比较出名的是雪梨，还上过我们央视啊。然后这个是农作物，然后工业的话就是木质玩具啊，还有旅游业就是现在的云和梯田，就是你们看到的，这里也属于云和梯田的一部分啊。咱们这个景中村简单浏览一下，这个书吧是2层下沉式的，这里是5A 级的景中村，远处炊烟袅袅，有人家在做饭了啊。下面就是个银观桥啊，这个桃树这边看到的。然后这个就是刚才我给大家看的那个书吧的2楼，它2楼就有一个户外的阳台，户外的一个公共的空间，有个平台，就晚上可以坐在这里看星星、吹风，然后聊聊天啊。那我带大家到咖啡馆的这个户外平台去看一下啊。咖啡馆现在咱们还进不去，他们还没有开门。这里是浙江云和啊，这个就是咖啡馆的外面啊，这是咖啡馆的另外一个门。就是从咖啡馆里面喝完茶之后进来，然后呢另外一个门进来就是这样子的，从这个门里面进来，然后呢就是一个大大的平台啊，坐在这个地方。这里咖啡馆外面有个平台是挺大的，家呀站桩啊练拳啊都是可以的啊。然后呢站在这个边上就可以看到溪流，有听到瀑布声了没有？下边就是哗啦哗啦的溪流声啊。就现在的水位变得有点小了，不过还是一直有水的啊。就是下雨的时候会更加的美丽啊，下雨的时候反而是更加美的，因为会有仙气飘飘的感觉。这个水是从海拔1100米的山顶上流下来的，就夏天也能够保持早晚21度的温度，就是因为有活水流动啊。这个水是从海拔1100米，是从这里啊这个山顶上流下来的啊，贯穿了村子啊，然后呢，所以它特别的凉快。好多房子大家也能该看到，它是临这个溪而建的，在溪的两边，就是视频里大家看到的全都是民宿啊，都是民宿。村子里一共有5、6家民宿，然后呢，你看这些小业态周围，你在这里喝着咖啡，还能够看着田园，所以就会有一种亲近大自然的感觉。2楼还都会有一个小房间，那个房间都可以放一个小的榻榻米卡座啊，那样的空间是我特别喜欢的啊，是我特别喜欢的。这里也有8+1的小馆哈，茶室、书吧啊，应有尽有，都有哈。而且这里停车的话是不收费的啊。然后呢，有充电桩，所以大家无论是房车、电动汽车啊，都可以，都不用担心，都可以解决问题啊。而且停车场5分钟左右就到。这里是一个杂货铺，看到没？山野杂货铺。那这里是一个窗口啊，是咖啡馆的窗口，吃和住都很方便啊。这里有5、6家民宿、5、6家餐馆，刚才还给大家看了。你想喝点咖啡，咖啡馆啊，有个4脚蛇，有个小可爱4脚蛇，就是变色龙，就是书本上说的变色龙，看到没？特别可爱。那它的颜色是绿色的，是绿色的。然后这种4脚蛇有不同的颜色，有蓝色的、绿色的、荧光绿的、荧光蓝的。
啊，甚至还有一点淡淡紫的啊。村子说大不大，说小不小，虽然只有30几户，但是它的道路很多啊。有的人在这个区域玩，有的人在那个区域玩，有的人起来可能在房间里坐着喝茶都有，啊，就不一定会全部抱团出来，一起出来啊。所以大家就会看着，感觉上人还是有点少的，是吧？啊，这里给大家看一下啊，刚才我走上来的路啊，就是这样子的，就。这个村儿让很多就是想来康养的、想来修身养性的、想来就是退休养老、过一段安静日子的人。优先选择的，就是因为第一它很安静，第二它很美，第三这里喝的是山泉水，第四这里的空气质量、负氧离子含量3800到4500，第五啊这里还有萤火虫，还很凉快，这里的温度早晚只有21、22度，整个夏天都是早晚只有21、22度哦。现在已经立秋了，对吧？早晚就更加的凉快了，可能只有20度、18、19度的样子，中午最高也就是30度左右。